好，我们来继续哦。这边的第二个题型，本周的第二个题型二的话，这边要讨论说跟刚刚不一样，刚刚是可以换同底，这是不能换同底，但是我们可以换成特别的二次方程式。那题目题型我们像这样，解方程式，这 log 十为底 s 减掉六倍 log s 为底十等于一。好，这边很特殊啊。那这个题型里面我会考的或我要你们写的，基本上都这样子哦，十为底 s 跟 s 为底十吗？颠倒。所以我们俩利用这边来解题。好，那这边有个小公式要先让你讲。好，我们来这边。这边有个小公式，就是说这边看一下啊，log a 为底的 b 跟 log b 为底的 a，就是我这边上下颠倒。那所以这样嘞，这两个上下颠倒以后有规律、有特性，就是可以变成分数之一，就是它们可以换。那什么意思？我们换一次，像那 log 二三嘛，我可以把它换成了 log 三二分之一，就是二三变成三二，有没有颠倒？等于说上下交换，但是它取导数关系哦。那这边我列几个例子来看一下，log 五七一样可以换掉。就变成 log 七五分之一，同样 log s 为底的十也可以换，一定是分之一，在这边 s 跟十交换就变 log。注下我这边未知数哦，未知数跑到上面去，然后十跑下来，有没有上下减要换，变 log 十为底的 s 分之一。同样这边也是一个例子，有没有 x 三，那我就变成 log 以三为底的 x 分之一。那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是因为嘞，log 如果下面呢、啊，我们就目前的题目了，这边未知数我放在下面的话，我没有直接解。就目前的方法，我们要教的没办法解，所以我必须把它换回去，换到正常上面位置，然后来解题目。好，那再回来这个题目，这边跟这边有没有，基本上是属于这个条件，可以换掉。我们可以把这 s 换上去。那这里我们一样，等一下解题的话，我要分成四个步骤来解它。我们分四个步骤来做这件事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嘞，一二三四。好，这边我等一下会用到，其实这个啦，log s 为底的十，我要变成 log 十为底的 s 分之一。OK，这边要换掉，所以这边我们来操作一遍哦，把整个四肢诶，基本上只有这里换掉，其他都照抄不动。好，我们在这边呢，从上面这边移下来，只有这里有注销，这里换掉，换成 log 十为底 s 分之一。那规律在这边，规则在这里，我把它写在这边，就刚刚用到这边，我把它缩小，这样空间比较够这样子。然后写成这样式子以后啊，下一步。我们把这个 log 十为底 s，因为这两个是一样的嘛，我们把它换个代号给它换掉。那我喜欢用大 a 啦，我们把这个换掉，换成大 a。那换掉的话嘞，等一下这个地方写下来，我们把它写成 a。同样这边我把它写成 a，好，变成 a 减掉六乘 a 分之一等于一，有没有？这里换成 a，这里换成 a，那其他都一样哦，其他都一样。那这样目的是说嘞，我们是不是把这 log 可以另外一个新的代号了？好，这叫变数变换呢，把它换掉，用它来解，这看起来干净多了。好，那在这边有个麻烦，第二步啊，结束完有个麻烦的地方，是不是分数跑出 a 了？目前没办法直接解它了，所以我们要做个动作。所以第三步要做就是我们把整个式通成 a，让整个式子没有分数。那什么意思？就是我把这式子全部乘以 a 乘下来，乘下来以后啊，就变成 a 去乘这个 a，a 去乘这个六乘上 a 分之一，就这一区，我 a 也去乘右边的这个一，乘下去。那这乘下来的话，这边就变成 a 平方。这个会变成 a 平方，同样的 a 乘进去跟这个的 a 约掉，那这样的话，它就变成六倍的，那 a 乘 a 分之一就没有了，它是一，这一我可以把它等下拿掉。再来的话，这个 a 去跟这个一相乘就变成 a，所以在写成这一步里面，我把 a 乘以这每一部分，这三区有一区，不，一区、两区、三区，那乘完又变成这个式子，那是不是就没有分数的样子？好，第三步到这边，那还没完哦，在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这边 a 平方的式子，我们就可以去往下解了。我们把这右边的 a 移过去，变减 a，这个减六移到右边来，变减六，那就变 a 平方减 a 减六等于零。好，那这边的一个单纯的二次方程式，那我们是不是在十字交乘就好了？一，这边可以变成三跟二，那应该配负三呐，这样负三乘一是负三，这边一乘二是负二嘛，才会变成负一。好，写成这样子以后啊。最后它会变成了 a 减三，a 加二等于零。好，到这边哦，基本上如果你写 a 等于三或 a 等于二，等于负二，到这边还没有答案，没有结束哦，还没有完，这边还有东西哦，因为题目要解 x，不是解 a，a 是我们自创的，所以下一步很麻烦哦，这步最麻烦就是学生，我特别把它做成第四步，是因为。我上届、上上届，你们那个错率很高。期末考这边的时候，你们都给我直接写这边当答案，这不对哦，不对，这个不对，还要一步往下哦，必须把这个的 a 换回 log 以十为底 s 换回来解 s。
变 log 嘞，十维 ds 等于3，同样这也换掉，十维 ds 等于负二。好，那现在变我要解这个 s 等于多少？好，那原本那这边还有个问题啊，你可能不会解，就是说这个十代表底数，这个三的位置代表次方，这代表结果。所以事实上这边本来原本问题是十的多少次方等于 s，然后答案是三嘛，你现在变成反向了，就变成 s 会等于十的三次方，十的三次方等于1000，就十的三次方等于1000。好，那你还是不能理解，我们换个方式，就不然想想看嘛，十的就 log 十为底1000，那应该多少？是不是三？是不是这个十为底1000等于三？那变成说这个三知道嘛？这个十知道，那我求 s 是不是 s 等于1000？ OK，把它缩小一点，刚刚空间太大还挤。好，这变成 s 等于1000，这第一个状况。那同样的东西你再做一遍。那第一种想法是这样子，你就变成 log 十为底 s 等于负二，那这个 s 就是十的，这边是代表次方哦，就是十的负二次方的意思。那十的负二次方是分数哦，不是负二十，是十的负二是哎分数，十二次方分数哦，100分之1。好，100分之1。那另外我也把另外想法来写了，就是如果你现在想 log 十为底的100分之1是多少，是不是100分之1十的负二次方？所以答案写负二次方。那你看这边是不是符合这边？那 s 就代表100分之1啊。如果你不懂的话，这样看也可以。好，那这样的话这一题答案有两个，答案有两个，答案的话 s 要写1000或者是100分之1。好，这是这一题。好，再往下，这里比较复杂，这题比较复杂一点，就步骤比较多了。那这边的话嘞，一样，我这边做一题，我觉得不够，我等一下会再，我再做第二个例子，然后我们再重做一次，再给你看一次。OK，好，同样题型的话嘞，同样题型哦，还是一样，我把那个题目数改一下而已，一样是解这方式。那这 log 十为点 x。那我这边十没有换的，还是用十就好了，比较简单一点，就不改了。然后这边我把它改成3，这边改成2，等于 log 十为底的 log 十为底的 x，这边 log 十为底的 x 减掉3 log x 为底的十等于2啊。我这边只有改数字这样子，继续哦。那让我把公式来写在右边，你忘记等一下一样可以看一下，加强一下记忆啊。那再来分四个步骤，所以这边一样，我们分四个步骤往下讲。好，那这边的话一样分三个步骤。哦，不，四个步骤来。那这边 log 十为底的 s 一样，我们先把这个换掉，就是一样规则，log x 为底的十，我下面不要有未知数，我把它放到上面，但要取导数。这边 log 十为底 s 分之一，其他都一样哦，其他都一样，是都一样，这边换掉，把它换过来，OK。那过来这边，这边强调，移过来。那再来第二步啊，我要把这个 log 十为底 s 换掉，换变数。我们用 dial a 换掉，所以下一步把这个换成 a，这里换成 a，这边换成 a，这个换成了 a 分之一等于二。OK，好，那写成这样子以后啊，这个式子里面就多出了分数在分数，然后分母跑出未知数，所以下一步哦，跟刚刚一样，我们把这个分母的 a 给干掉，所以通称 a。往下，那整个式子里面就 a 乘 a 就变 a 平方，那就 a 平方。再来 a 乘以这一个 a 分之一乘这一组，是不是 a 分之一跟 a 会约掉？约掉以后，它就变成一了，就变三角形，那就变成一哦。好，那再来还没完哦，这个二也要乘以 a，我要是整个式都乘 a，所以二乘 a 它就变成了二 a。OK，那这个式子里面是不是就出来了，变成一个正常的二次方程式？那我们就直接移项，然后实式交乘，这个二 a 先移过来，就变成减二 a。那再减三，我把一到后面，那一乘以一就等于不用，就有跟没有一样，因为三一得三嘛。造写，它就变成 a 平方减二 a 减三等于零。OK，好，那再下一步就是实式交乘。这边我 a 平方变 aa，那三基本上等于三乘一，只是它负号，所以这边负号给它。OK，好，那交相乘的话，这边负三 a 跟这边一倍的 a，然后刚好是负二 a。OK，好，那再往下，这边 a 减三移下来，这边的 a 加一。移过来等于零，好，写到这边以后啊，其实答案 a 等于三，有没有？a 减三等于零的话，a 要等于三；再来 a 加一等于零的话，a 要等于负一。到这边呢，不是答案，强调不是答案哦。到这边的话呢，基本上快结束了。但是我们题目不是问 a，这边重要，我特别强调拉第四步，在这边我们把 a 换回了 x，换为 log 咯，然后继续往下。这部分最容易忘记，所以我这边特别用黄色来强调。所以这边 a 换掉的话，就变成了 a 等于3嘛。
，a 换成 log， 这边 log 10x 就是 a 等于 3， 这边 log 10x 等于 3， 那同样的 a 等于负一就变成 log 嘞10为底的 s 会等于负一。好，那再往下后面去解，那这边的话嘞，直接 s 啊，因为这个代表次方的意思，所以它 x 就变成10的三次方，所以答案1000。同样这边也是一样，我们 log 算出来代表次方哦，所以我的 s 等于10的负一次方，这代表次方哦，变成10的负一次方。好，那负一次方是分数，所以是十分之一。好，到这边才是真的答案哦，所以这边有两个，1000跟十分之一，当然要写1000，还有或十分之一，有两个答案哦。好，到这边的话嘞，是题型二。好，那再来我们还有个题型三，最后一个单元了，最后一个。那这边的话一样啊，请看下一个片影片这样子啊，我另外往下录。